枫树1，枫树2，枫树3。他们两人是以证人的身份报案说明，而张立正跟李文说是分别以100万元和150万元来交保。不过目前其中的1名员工还有张立正助理2个人。Ano pa na may nakabugtok pa din. Ano lah, dia tak sila, sila boleh saja. 站，站。出面，出货很快。